早安，我的朋友。趁着清晨的美好，趁着阳光此刻正好，别再睡懒觉，别再瞎叨叨，忘却昨日的劳累，拥抱今天的美好，珍惜身边的幸福，删除曾经的心跳。愿你清空心灵，轻装上阵，周四快乐。又是周四，我听说赶紧抛弃了你，经历跟你闹别扭，信心也离家出走了，但我的鼓励问候会一直陪着你。周四的你很累，愿你既珍爱自己的身体，又鼓足干劲拿下周四，我看好你哦。周四来到，心烦意躁，工作繁杂，没完没了，距离周末十几万秒，头脑昏昏，耳鸣眼跳。别闹别闹，铃声响了，关怀降临，祝福也到，曙光在前，坚持最好。周末招手，快乐拥抱。如果说人生是一条大河，那么周四就是小溪流上的转角，总有一些转角处你累了，却看不到前面的光明大道。加油吧，不要失望，不要放弃，转角就能看到周末的希望哦。一二三，周四到了有期盼，四五六，再过一天是周六，七八九，黎明前的黑暗马上走，九八七，祝你周四甜如蜜，六五四，周四是个好日子，三二一，幸福快乐拥抱你。秦发说，我要向周四宣战，努力说我要越过周四，迎接黎明的曙光。开心说，周四就是我一生的一道坎，迈过就是艳阳天。快乐说，周四就是周末前的黑暗，努力加把劲，过后就是美好的周末天。祝你开心度周末，准备好了没？今晚就行动，地点，办公室，目标，本周工作计划，行为，撕掉前五页，接头暗号，黎明前的黑暗。现在对时，星期四，别怪我，这年头，工作不努力，嗨，就得受点洋罪。高效率工作了三天，终于到了周四，把你的身体疲惫了，把你的内心崩溃了，把你的信心也消磨了，我实在看不下去了，用我的鼓励、祝福与问候做成了签单，伴随短信发给你，愿你看短信后精神大振，轻松度周四，快乐享受周末。一二三，忙无边，上下班走不间断，五六日，有空闲，自由快乐笑开眼。星期四，晨昏啊，最爱莫过黎明前，送鼓励，表心愿，翻过周四是晴天，周一战斗打响，周二战斗拓展，周三战斗铺开，周四战斗吃紧，坚持就是胜利，工作尚未完成，同志仍需努力，守住周四阵地，迎接战斗胜利。愿您周四柳暗花明，工作更上层楼。如果你累了，前面是一座桥，翻过桥就能走更远的路，你过吗？如果前面是一架梯，爬上梯就能看到更多的景，你爬吗？周四就像这座桥，这架梯就是在成功路上排队看到希望的路，所以坚持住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